就一个时，问伊讲，主啊，伊时要将国度互以色列人，伊就甲因讲，你要摕伫以色列原来的时甲期，毋是恁所通知，独独圣神临到恁的时，你要得着才能。我伫耶路撒冷骗犹大，十三日到月日，要做我的干净。这话讲了，因结婚的时，耶稣受举起上天，有魂去接伊，因就看袂见。伊去的时，因向天拄目看，忽然有两个穿白衫徛伫身边，讲：加利利人啊，啥事徛伫看天？即个耶稣离开恁就直接上天，恁看伊安尼上天，伊也要照安尼来。进度听牧师今日的题目是得着能力，对主变正。啊，弟兄姊妹，大家平安。平安。啊，愿上帝保守咱的心，因为天气真寒冷，哦，所以咱的心爱会通烧热起来吼。啊，咱会通伫这时阵，哦，家己鼓励一下，家己鼓励一下吼。哦，主的温暖，哦，互阮的心烧热起来。哦，咱来讲一遍吼，主的温暖，互阮的心烧热起来。我将咱手摕伫囝的人的身上，上帝的温暖通过我的手，互你得到温暖，安尼有温暖起来无？上帝的温暖通过我的手，要互你烧热起来吼。愿上帝帮助咱，互咱用快乐的心，三甲参与伫礼拜中间。我相信虽然天气寒冷。当时咱犹原会通感受到迄款烧热所带起来的气氛，咱同心来祈祷。主上帝，我即时恳求你圣神临到伫阮大会中，你圣神的火点着阮的心，互阮会通烧热温暖，也通过你的话语，阮会通领受你所互阮的赐恳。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细汉时阵，拢会期待会通伫班级的顶端，来成做干部。尤其是担任班长，还是即个风纪股长，即个管秩序。因为即两个职务，互咱感觉，敢若咱讲很有霸气，真请命安尼爱通代替老师来发声，甚至伫即个班级顶悬。来管理这个职事。会记得我高中2年的时阵，阮班上的导师，伊就指定我来成做风纪股长。我毋知影啥话来，伊要指定我来成做风纪股长是我生了较较歹也是安怎我嘛毋知影。所以伊选我来成做风纪股长了，佮互我一个真要紧的任务，就是爱替班上的同学。排座位但是讲今日牧师教咱来听这排座位啥物人爱坐伫啥物所在可能，我都毋爱坐遮老师就交代我这个任务爱去替同学来排座位所以迄阵我就思考真久尾后我就真大胆，将班级遐真爱讲话的同学，我拢啊排伫第一排甲第二排，上爱讲话的排伫咧讲台头前就安尼，过无几工，有一个同学，伊就真生气，走来甲我理论，讲啥咧排安尼的座位，即个同学伊是一个留级生伊就将我的衫囝安尼揪起来讲，咱来去电所讲，伊知迄个学生时代阮做来讲来，咱去电所讲我就讲，我现在做来去电所我袂插伊其实，
我嘛是一个留级生啊，所以不怕不安尼吼。所以我要另外一个留级生伊就看到这新闻就出面来调解无期待讲这个代志申请班级遮尔无快活吼，代志就安尼落幕吼，就安尼顺拄煞吼，无发生，尾后无发生什么款诶代志吼。有影啦，咱拢期待会通有迄个某一个有权柄诶人想出互咱有迄个权力，迄款权力，咱就会通呼风唤雨，就会通去做足侪代志。好，咱像过去诶国王，伊若是将伊手头诶手指交互某一个官员诶时阵，表示讲伊爱交代互伊一个真要紧诶任务，去完成。咱若会记得迄个艺术特技，艺术特技，咱知讲迄中间有一个古书诶，即个宰相就是哈曼即个哈曼伊真怨恨即个犹太人，啥来怨恨犹太人？因为迄个莫迪改无爱甲伊拜嘛因为颁布命令所有诶人看到即个宰相来时，拢爱甲伊拍拜。总是即个莫迪改无爱插伊拢无要尊重国王无要尊重国王所制定诶迄个官员甲伊尊敬所以尾后即个王听到即个哈曼安尼报告了，伊讲好，我手指互你，你去看你要怎做尾后哈曼就是下一个命令嘛伊个命令就是讲，伫即个亚达月13日全国诶百姓拢会通起来，将所有犹太人杀死，然后将伊诶财产拢抢夺过来。所以咱看到迄个一个人伊若摕到迄个权力诶时阵，真可怕。伊若去做好代志永在是利益伫即个社会，但是伊若去做毋好诶代志时阵，会造成真大诶损伤。亲像安尼，咱每一个基督徒嘛拢对主耶稣得到权柄，咱有迄个责任。去完成伊所要就天之前所交代互咱真要紧诶任务，就是去普天诶传福音，互万百姓。兄弟，咱是毋是有领受即款诶呼召，并且也准备心，要全力以赴？当主耶稣伊对死过活以后，对今日诶经文中间会通看见，伊其实是甲学生踮伫即个世界中间。佫带42句，主主要是要透过伊迄个过活的身躯、迄个身体，甲学生有佫较近距离的接触。咱看经文第3节，有讲去用侪侪的证据，活互即个学生会通看见。咱看耶稣过活以后，又显现出来，互遮个学生看到，并且甲伊做伙食饭。表示讲，伊所看到毋是鬼魂毋是迄个鬼魂伫遐游来游去是真正诶肉体，真正诶肉身。所以这中间，耶稣互因清楚知影，也互因相信，过去伊所讲遐个预言拢已经成就耶稣伊所讲诶话是讲，伊会互人出卖，然后受掠，钉死伫十字架顶，最后伊第3日对死过活。这代志拢已经成就毋然呢，耶稣也要坚固学生的信心，互因清楚知影有关上帝国的代志，并且想说互因有才能、有勇气去甲人分享，因家己本身去经历迄个真实的生命见证。或者耶稣伊想要搁踮伫世间70久的时间，伊所做就是要去帮助学生搁较明白上帝国的代志，也坚固因的信心，有迄个气力去做见证。总是咱看学生因心内所想的代志，了解到主耶稣伊所要吩咐迄个大使命，小可有出入来。因为迄个当因甲耶稣同住的时阵，咱看即个学生是安怎甲伊问讲？伊讲主啊，你伫即时要将国复倒互以色列吗？
核心所关心的代志啊，以色列国就要复活到过去，亲像大笔王朝迄款的关心嘛。有影伫一般犹太人的观念中间，比赛亚的出现是为着要带领迄个时代犹太的子民会通脱离外邦人的统治甲侵略，互伊无搁再成做外邦人的奴仆，无搁再互人看做是第二等的百姓。所以一旦犹太人因知影有一位比赛亚出现的时阵，因一定会团结起来支持这个人。虽想伫犹太王国以后，一直到耶稣基督出世这段时间，差不多500年的时间，这中间有侪的比赛亚出现啊，就是出来带领这个以色列百姓要来对抗这当时的统治者。其中上有名的就是这个犹大马加比，犹大马加比。这犹大马加比，互人称作是屁对犹大，屁对犹大的意思啊，伊真勇猛，伊真坚强。马加比革命，伊是发生伫主前167年，迄时阵巴勒斯坦拄是由迄个希腊帝国分裂出来的一个叫做塞琉古王朝，迄中间一个王叫做安提亚古四世，伊伫遐统治，伊统治巴勒斯坦这个所在。伊伫历史上是称作一个暴君啊，足残忍的，并且因是讨厌犹太人的宗教，是讨厌犹太人的宗教。迄时阵，因为这个安提亚古四世互罗马帝国来攻击，所以伊将迄个受气，犹太人来发射，将迄个怨气拢对犹太人来发射。所以除了将迄个希腊的神像放伫到耶路撒冷的圣殿的内底以外，伊搁较将迄个犹太人看做是无清气的物件，就是讲智慧等等的物件，会去祭坛来献祭。这对犹太人是真大的不敬。所以引起犹太人真大的反感。后来因更加威胁犹太人，就爱跪拜这个希腊神像。所以有一个祭司就起来反抗，叫做马塔提亚，起来反抗这项代志。尾后，伫一连串的征战以后，这个马塔提亚的家族真成功，将希腊人拢赶出耶路撒冷。根据历史学家的记载，就是尾后这个家族伫耶路撒冷成立一个真小的独立国家，或者哈斯摩王朝，还是讲马加比王朝。但是这个家族，伊伫迄个所在维持并无久啊。因为伫中间因家族的内底伫遐斗争啊，家族的人伫遐斗争好像一个演的宫廷剧共款倒一个人看倒一个人袂顺眼就伫遐斗争。至到迄个国家无法度久长，上时伊还阁面对真强大迄个罗马帝国，所以最后。这个独立的国家，伫主前63年，就安尼，互罗马的将军庞贝来甲伊消灭。短的时间，无几年的时间，就是一款历史的背景下面，咱会通看见当耶稣伊开始伫即个巴勒斯坦来传上帝国福音，佮行侪神迹奇事以后。真紧，伊就受到犹太人的祝福，就开始注意这个人。伊所讲的这个信息、这个福音，是甲一般经学书所讲的无共款，并且伊佫会行侪神迹奇事，所以大家差不多拢是认定耶稣就是另外一个要来复兴以色列国的弥赛亚。所以伫潘过节进前。
大家就是用迄个真热烈迎接君王的方式，迎接耶稣进入到耶路撒冷这个王城。过去这个马加比这个家族重新恢复耶路撒冷的统治的时阵，就是亲像耶稣这款的方式咧反映。也是讲，当马加比要进入到耶路撒冷时阵，嘛是耶当手机，伫这个这个城门口，并且将伊衫、将侪侪布拢铺伫涂骹，互伊通行入去。这是一款君王式的欢迎啊！迄阵马加比是骑马，但是看耶稣是伊骑驴啊。然后犹太人所期待的是，当耶稣进入到伫这个耶路撒冷以后，伊是正面，然后我去你到伫总督府、总督府这个安东尼米亚堡，因为所在总督住伫迄个所在。当耶稣我去到伫迄个所在，表示伊要将罗马政府来甲伊，来甲伊推翻。总是无拍算，耶稣伊是行对倒边，倒边迄条路是要行圣殿的路。这甲因想象迄个比赛是完全无共款。当这个耶稣进入到伫王城，伊毋是要去指导皇龙，推翻罗马政府的统治，反正是圣殿的方向去。最后，耶稣非但无收复迄个耶路撒冷，反正犹太人以叛乱的罪定死伫十字架顶。这个所有犹太人彻底失望，然后总是咱看起耶稣并无互上帝失望，伊互犹太人失望，但是耶稣无互上帝失望，因为耶稣来是为着要替正人的罪来受死，这是来到伫这个世间真正的目的，是上帝拯救世间人完美的计划。所以好亲像以赛亚书55章第8节到第9节所讲的，上帝讲：我念头毋是恁的念头，恁的路毋是我的路，因为天怎样较悬地，安尼我的路较悬恁的路。我念头较悬恁的念头，互人所想的甲上帝所想的有真大的差别。互咱毋通用家己的想法去计算上帝伊的想法。所以主要说为着要学生会通较清楚上帝的计划，伊伫过活了调教伊，佮陪伴因40天的时间，互伊较清楚知影耶稣来到伫世间的目的。并毋是要针对政治性的比赛毋是要推翻罗马政府。耶稣来是为着要成就全人类，伊要针对全人类的救主，就是要将家己的百姓对罪恶的中间拯救出来。所以主耶稣有特别来指出讲，白所摕伫伊家己原来的事甲记，毋是恁所通知。意思是讲，莫去设想上帝的代志。因为上帝计划拄则有讲，毋是人所会通去计划的。那你主耶稣也要将伊所应允的保惠师圣神赏赐互这学生，因就会通得到才能去完成大使命的工作。所以耶稣讲，当到圣神临到恁的时，恁要得到才能。搁伫耶路撒冷变犹太，甲撒玛利亚，直到地极，要做我的见证。有影咱看整个使徒行传的记载，就通清楚看见，即阵原本拢无学问，或者拢无学问，真惊吓，甚至毋知影发生啥物代志的学生，因伫咧领受圣神以后。既然会通成做福音勇士，去到各所在为主做见证，所以侪人拢感觉真戆硬、真奇怪。咱若看这个使徒行传第4章的记载，就是这个彼得跟约翰
伫公会面前大胆来见证耶稣就是弥赛亚。啊，遮个外援拢感觉真戆囝，啊，遮人原本拢无学问啊，拢无读过册啊，佫是讨厌的人，伊哪有即个才情、即个才能去讲即款的话语出来？因为圣神的开力，互伊有勇气去为主做见证。兄弟姊妹，亲像先知所讲的，毋是我靠势力，毋是我靠才能，是单单我靠上帝的信，才会通成就一切代志。这是咱所信的，咱毋是我靠家己的才情，咱就我靠圣神，互咱的开力，才有通去，才通去完成各种上帝所要交代的代志。这自从咱决志接受主耶稣成做救主，并且接受洗礼，就是迄个悔改用水洗礼迄款悔改的洗礼，成做基督徒以后，咱常时也领受圣神的恩膏，就是圣神赏赐互咱的恩赐甲才能，是耶稣所讲的圣神的洗。互咱伫咧领受悔改的洗了后，咱就接受圣神的洗，这是同步的这是当时的咱悔改了后，接受耶稣成做救主，圣神就互咱有开力来为主做见证。这个圣神的这个圣神的恩膏这个恩赐是咱去分享福音的功夫。圣灵的恩膏，圣神恩膏是要互咱去分享福音的一个工具。每一个人所领受的拢无共款，好像保罗先生所讲的，这个拢是上一个神所施行的，照伊所爱的随样分互逐人。所以咱伫遮毋免去甲人比较，讲我的文字是安怎，你的文字是安怎。因为每一个人的文字拢是上帝特别指定讲要互迄个人的，咱免去比较，嘛免去轻视讲啥物有迄个文字，我无即个文字。因为上帝就是要爱，互你有即款的文字去为伊做工，咱免去比较。伫顶礼拜讲台中间又提起，福音是透过咱性命见证的分享，互咱身躯边的朋友会通听见。咱是不是要记得性命见证有倒三个部分？咱来复习一下性命见证包括第一，信耶稣进前我是什么款的人；第二，我是以什么款的机会来接受着福音；最后是信耶稣以后，性命有什么款的改变？性命见证你通掌握这三点。咱就会通真容易去分享。但是问题是，伫台湾即个民间宗教真即个盛行的环境中间，当咱每一摆要甲人分享福音，要甲人介绍耶稣的时阵，总是会互人拒绝。咱有甲人分享福音，互人拒绝过无？有即款经验无？一定拢有啦跟咱大概讲，对耶稣我所信的耶稣安怎是就讲莫甲我讲耶稣我做势，无所做爱拍乒乓的一寡拍乒乓的朋友，差不多90%拢毋是基督徒，因拢会足紧张的，特别知影我是牧师的时阵伊拢大声甲我讲，牧师你毋通甲我讲耶稣的代志而且都甲我拍情我讲无啦，我无甲你讲耶稣的代志。所以咱伫即个环境的中间，咱讲基督徒的比例真少差不多5%左右。所以你要甲人分享福音的时阵，互人拒绝，这是真正常的代志。甚至有当时毋是互人拒绝拿定，佫会互人怒目相视。看你基督徒咱知讲迄个教会就是拢聚会所，因足热心的，
大概拢伫街道，要传福音，拢会穿个背心嘛吼，白色个背心，掠着人就要甲因讲福音吼，有人拄着伊时阵吼，较客气就闪过去嘛吼，若无就是吼，甲因伫遐冤家，甲伊冤家吼，所以有一寡人要甲人分享福音的时阵，互人怒目相向，所以有当时咱感觉真实际啊。大家要讲福音结果拢互人拍枪实在是真实际其实分享福音是需要方法的，是需要方法，咱唔通照进，唔通敢做青讲安尼还是讲霸王硬上弓，迄款只是会带来反面的效果。你分享福音头一步就是爱建立关系。咱会在先建立关系，互迄个距离会通拉近。亲像咱常常咧讲一句话，有关系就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就有关系。那你要怎样建立关系，互迄个距离会通拉近？上容易的方法，就是对日常生活中间的话题来切入。咱咧开讲过程中间，咱去甲人分享福音，毋是挑故意。约一个时间我就是要来甲你讲福音安尼绝对互人拒绝。就平常时咱咧开讲的过程中间，咱会当了解，伊所需要是啥物。咱会当对保罗伊来到伫雅典分享福音的经验来学习即个功课。保罗为着要闪避即个帖撒罗尼迦迄所在的人的攻击。伊迄阵保罗来到伫帖撒罗尼迦传福音，总是有一寡犹太人来反对，伫遐制造扰乱。所以这学生保罗伫帖撒罗尼迦这个信徒真烦恼保罗受到伤害，所以赶紧将伊送到伫雅典的所在，帖撒罗尼迦伫遐，将伊送到伫雅典的所在。伫遐听候这个。希腊甲提摩太会当来到遐甲伊会合。就伫等待过程中间，保罗伊看见规城，雅典规城拢是偶像，街路拢是偶像嘛，做侪神的，做侪祭坛，实在真着急，所以伊就开始伫迄个所在犹太人的会堂来分享福音。免得遮个犹太人也受到即个环境的影响。当伊保罗伫遐分享福音了后，后来当地一寡学士，遮个经学士，当地遮个希腊人真有学问的人，伊听到佮看到，所以就邀请保罗去到伫阿略巴国，阿略巴国的即个所在点是迄时阵希腊人。因聚会的所在，就是一寡读册人规工因无代志，就是伫遐辩论伫遐讲一寡新的学问犹太人希腊人的生活就是安尼特别是遐有读册的人，规工就是因无代志做就伫遐论东论西讲天讲地。因听见保罗所讲的迄个新的道理，真有兴趣，所以邀请伊来到伫即个。所在做讨论，邀请保罗来介绍即个新的道理。咱关于保罗的回应真有意思伊内心真肯定雅典人是真敬畏鬼神的，是这个人，并且也指出讲，伊伫城内咧游行的时阵，看见因所敬拜的神明中间有一个祭坛顶悬写。无熟悉的神无熟悉的神，顶悬无神像，所以感觉迄是一个真好的机会，所以保罗伊真兴奋，真欢喜，我有机会，我掠到机会恁所毋捌的即个神，我通介绍互恁知影。所以伫迄个即个阿略巴国的所在，就开始人介绍即个因无熟悉的上帝。保罗就讲，
这位上帝就是创造宇宙万物天地的主宰，伊主动来到伫世界，甲人亲近，互所有对伊来出世，对伊来生的，但是却是各种的经文少，条天五上当做上帝咧敬拜，遮的人，拢愿意悔改来归真的上帝。就安尼，有侪人因为保罗的分享，就来信耶稣。保罗是互人邀请去分享即个新的道理，就迄中间有人听了后，就来信耶稣。这真有意思哦。保罗伊认同因的信仰，伊无甲因否决，无甲因否认，伊就用即款的机会将福音传出去。所以咱通将保罗分享福音的方法做即款的整理。就是第一，保罗咧宣告旅程中间，以人大心的进入到伫犹太人的会堂，犹太人来分享福音。意思是讲，伊的大心将分享福音的对象下伫甲伊有关系的人的身上，就是遐甲伊有特别关系，就是犹太人的身上。好像就有一寡做保险、做直销工作的人，咱知讲伊大心推销的人是啥物？就是伊的亲人嘛，或者是伊的朋友嘛。伊要做业绩，当然就是从有关系的人下手嘛过去伫高雄有一个亲人，我尾后一定起来台北，来到咱教会咧服侍，伊人敲电话我，伊讲，老师我即摆咧做啥物保险毋知我有机会替你服务就是找有关系的先下手咱知影讲做直销甲做保险一定是安尼，因为有关系总是较好办代志其实甲亲人朋友分享福音，除了来讲起咱家己性命见证以外，佫较会通利用教会有举办一寡活动的时阵，甚至讲咱节期的时阵。会办较大的即个活动，咱原本旧年开始，伫每一季拢安排一个福音茶会啦，但是旧年即个疫情的关系，所以咱就是暂时拢无办。但是对今年开始，咱会通开始有即款福音茶会，去邀请一寡亲人朋友来参与，这是一个机会。教会有即寡较特别活动的时阵，邀请伊来参加。有时阵，咱的亲友，伊虽然知影讲咱是基督徒，但是对基督教还是讲对教会代志，伊并无清楚。我一个朋友摆来甲我拜访，入来教会内底，讲原来教会是长这个样子。跟我讲一句，原来教会是长这个样子我问讲无是安怎？因为我以为里面会有耶稣的像，或是玛利亚的像因都拢唔知影。因条阵讲咱的教会嘛，好像像外口的迄个宗庙同款，内底有咧拜的神明。所以伊来时我特别甲伊介绍，咱教会布置就是很肃静，真简单。因为咱的上帝是无形象的嘛，所以咱是用心灵甲信息咧敬拜。所以。当伊有机会来到教会时阵，咱会通甲伊分享，咱的信仰会价值伫什么所在？甚至当时咱讲咱真实在，但是含慢讲话至少咱有兄弟姊妹会通做伙，伫迄个时阵，甲伊来分享。所以咱就袂讲家己单打独斗，咱将亲友带来教会时阵，是互兄弟有机会。甲伊会通交谈，这是咱掠着传福音的一个真好的机会。第二，保罗伫咧面对非犹太人的族群的时阵，伊大心的观察因原本的信仰，了解因的信仰中心的价值，接续甲因建立关系，最后才利用机会来甲因分享福音。这是保罗的做法。伊咧面对非犹太人。甲伊无特别关系的人，伊是先观察，
先去了解，甲因建立关系，最后掠到机会时阵，才来分享福音。其实要甲非基督徒谈论基督信仰，上大诶禁忌是啥物？就是去否定因诶信仰。咱有当时啊，拢会想过着急，就批评，也是讲一寡挑衅的字眼，来甲因刺激，亲像讲恁所信诶是假诶这毋是干那，这面对非基督徒时阵会拄着即款诶回答咯。过去，迄拄着咧，我拄仔讲迄个走伙，伫咧路里去拄着时阵，我就来表达讲，我嘛是基督徒。就甲我讲，你是伫什所自配？我伫长老教会。伊然后甲我应一声讲，你信的是假我感觉你无代无志，我都无实在你了，讲我信的是假我偏偏阁是教会，虽然咱教派无共款，但是你嘛毋免安尼。所以咱袂当去否定，否定着别人的信仰。咱就要知影讲，因会去信即个神，表示讲即个神是灵性的。所以咱袂当否定。伊会相信即个神，表示讲，伊对即个神的形象确实受到帮助，伊才会去信即个神啊。过去我捌接受过一个报道法的训练，叫做三福啊。第三步叫做三元福音倍进步道法。伫咧训练过程中间，有特别提醒，第一要紧的就是爱建立关系。你要甲分享福音的时阵，头一步就是建立关系。建立关系，伫咧讲话，嘛要有技巧。毋是讲你毋知用什么款的方法去甲人讲话，有一个训练方式。所以谈话内容爱训练过，就是内心爱对咱所要讲话对象，伊日常生活的中间来带出话题从生活当中带出话题。像讲咱去人个厝里拜访，咱去拜访的时阵，会当看见讲因个布置是生做啥款就会当家问讲恁个布置玻璃也是水是毋是？啥物人是这样布置就是引起话题伫咧话题会当讲开了后，过来就是渐渐将迄个话题带入去到就是信仰。因为有当时咱若看到讲，迄个家庭有拜啥物神的时阵，咱会当甲问人讲，恁是拜即个神即个神是啥物款的神你会当去了解，去甲问。遐去知影讲因的信仰，为虾米要信即个神？最后才会甲伊分享着教会，也是讲基督教的信仰。伊介绍了伊的信仰了后，咱会通分享咱的信仰，互伊通知影讲你对基督教，也是讲对教会有啥物款的看法，有啥物款的了解。伊若是对教会有正面的比较正面性的观感的时阵咱就掠着机会咱就开始分享咱家己生命的见证。对啦，我过去嘛无去过教会，但是我去教会以后我生命有啥物款的改变？迄就是讲是一个机会，因为话题一定介入一定进入到迄个所在，所以咱就掠着机会来分享家己的生命见证。若是因对教会观感是负面的咱就先莫去讲信仰的代志，免得伊有真大的一个反弹。咱就替即个家庭，还是讲替即个朋友、即个亲人祈祷。咱下伫咱代祷名单的中间咱先替伊祈祷了后，才有机会有后一摆甲伊谈论的谈论福音。然后为下一次留后路免得讲一去就甲人抢起来就讲完全没有退路所以咱讲福音要有一寡方法，要了解讲
对方因的想法，咱们赶紧讲，就是要甲推翻对方的信仰，安尼绝对无法度好进一步，甲伊分享搁较深入的信仰。这虽然最主的干净是基督徒是主要是反哺基督徒着爱去实践的大使命。有时阵，咱会因为惊吓，也是讲无方法，毋敢甲人分享。耶稣甲咱讲，无得惊。伫圣经中间有足侪所在拢甲咱讲，无得惊。是讲着爱勇敢壮胆。因为主耶稣已经将所应允圣性的才能赏赐予咱，伊予咱得到智慧的口才，予咱有分别的才智，伫众人的面前来分享福音的真理。要向亲人朋友分享福音，甲家己性命的见证，真正毋是遮尔简单。点解常常会互人拒绝？咱常常会去碰到钉子，但是只要咱愿意踏出第一步的时阵，咱就会愈来愈熟练，会当有愈清楚的表达。好像就常有讲，一回生，二回熟。咱过去学过迄个骑脚踏车的经验无？咱毋知影跋几啊摆，一开始惊快斗两轮，辅助轮嘛尾后行到差不多拔一轮，行到会当平衡两轮拢拔起来。就是安尼，咱课程就咧骑脚踏车，迄个就骑脚踏车共款，一回生，二回熟。当咱愿意去分享的时阵，咱就会愈来愈熟练。咱愿意踏出头一步的时阵，咱过来就是有第二步，有第三步。当然，咧分享福音，除了需要勇气甲热心以外，上要紧的是爱当甲人建立关系。一个好的福音分享者，就要耐心去观察，你会当去观察，然后拍耳孔来听，爱听别人伊讲的话。我迄阵伫咧训练三步时，就是讲对方讲啥物，咱就甲伊重复伊所讲的迄句话，表示讲咱有认真咧听。所以咱咧拍耳孔来听，咱毋是伫迄中间家己讲袂煞，一直讲，互人无机会通好讲，到落尾就拢毋免讲。如果通掌握天时地利人和的要件，福音就愈会通互人来接纳。无到落尾一定会白忙一场，袂了解嘛。上正咱的是，因为甲人是信仰上的争辩，所失去拯救灵魂的机会。非常会帮助咱，互咱伫咧为主做见证。咱咧分享福音的时阵，咱要有智慧，要有方法，而且要有勇气。圣神一定赏赐互咱有才能来去分享。重点是咱有愿意踏出头一步。顶礼拜有邀请咱兄弟，就是今年一人带一人来信耶稣，这是咱的目标，嘛是咱互耶稣关顾的大使命。咱同心来祈祷。主耶稣，我感谢你，因为你的恩典已经大声互阮担着迄个甘甜的滋味。阮愿意承认，阮是有罪的人，通过耶稣基督的救赎，阮得到真头生。这个大欢喜的好消息，阮一定大心来感受也领受。主你爱阮去完成你所交托互阮的大使命，就是当圣神的才能赏赐互阮的时阵，阮就会通有气力、有智慧、有勇气来去证人为做耶稣的见证。主，我知影
并无容易，甚至有时阵，当阮咧分享的时阵，会互人来拒绝。虽然安尼，阮要求要真认真、真温困，也充满热心，继续来传福音，因为这是阮的调位。拄仔看见台湾这社会虽然只有5%会基督徒，但是你要对少数的人中间来听讲福音，因为你的能力、你的智慧是超过阮的想象。当阮愿意行出去的时阵，阮就知影你要替阮来征战，毋是阮会通做啥物，是主你亲自伫头前替阮开路。主帮助阮，互阮确实知影，传福音是阮的调位，阮有即个责任来去带领人信耶稣，明白真理，帮助阮伫今年的中间有机会，甲阮的亲人朋友来分享福音，福音也会通领受福音所带来迄个甘甜的滋味。阮恳求你，赏赐互阮有气力完成即个大使命。祈祷感谢，恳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来念圣诗532首。圣诗532首，我灵救主无听见笑，我灵救主无听见笑，我那干净有力，我那干净有力，我用耶稣为内度命，愿你看伊假时，愿你看伊假时。愿你看伊假时，咱来起来念。
今日报告内先，咱先来读今日的经句。来，请。高兴听到练习，面对第二在应，各地要效应被明白，要上课，到北点，对话感情，所有的已经会在，高兴听到练习，面对第二在应，各地要效应被明白，要上课，到北点，对话感情。所有的已经会在，在这一段在你身上，你们就必得到能力，要在路上有爱权力，有消化一样的，只要立即做我的见证，使心态不断发掘。咱来看今日的报告。今日礼拜中要颁发奖学金，国中的有语恩，高中有子恒子牌，延伸国际学院，一部为代替别华语的把已经颁发，这大专的有恩义甲子超。第三点，咱正下的手笔写，小平的妈妈已经是背后安票主怀，要定兄弟的1月23拜六再去。来举行追思礼拜，请咱兄弟为遗族来代祷。第四点，本会过牧师伫台北中会第70届第1摆会议中受选做中会的副书记，咱恭喜咱的牧师以后要较无闲，也请兄弟为牧师来代祷，非常侪训示互伊较有气力。第五点，咱这礼拜三的查经基督会，查经是主理，基督会是授权长老主理。欢迎兄弟踊跃来参加，咱甲因祈祷来建设咱参与的教会。第六点，淡江大学的学员参戏，伫后礼拜就是23号到2月3号。要伫本会来举行因参加管宣队，请兄弟有这个时间来代祷。咱教会为因来举办中昼甲暗顿所以若是会当来煮食，还是会当来帮忙的兄弟，请地清长老来报名。第7点，本会伫2月21号要举行互会，互会中咱要改选中职。所以请兄弟爱留出时间来参加，也请各团体的会长，咱将伫1月底进前，将报告要报告的时间，交互牧师来做手册。第8点，2月22号开始，拜1到拜5中昼，咱要来进行福德里独居老人甲弱势家庭的供餐事工请兄弟关心参与甲代祷，并且请为这个时间来奉献。代祷的生活，请咱自己来看。后礼拜的讲题是牧师，咱来看事况报告第5页。后礼拜的基督会是达人之书，主题若是达人之书。主题是爱伦师母，还万全，其他请咱自己来看。咱将下面时间交互牧师，请牧师补充。然后呢，请这个看曲线。这几天
一项较要紧的代志要报告，就是迄个咱小姨姐吼，小平的妈妈，是即个拜六早起10点，有要伫这基督教嘉南会北部大专团体要举行追思礼拜，有要参加的兄弟姊妹，则来咱可能会伫群组中间来问吼，咱来登记。因迄个所在歹停车吼，所以爱坐捷运到迄个台电大楼站，爱行一块仔路，爱行一块仔路吼，所以若有意愿要来参与的吼，则请美容长老伫个群组中间来问一下吼，看要安怎约时间。过来就是牧师互人选调即个副书记吼，所以过来有4年的时间，检测会真无用，真无用吼，所以需要咱兄弟姊妹搁再一摆同心合意吼，来协助教会一寡事工吼，特别是咱今年的和会有要改选中职吼，要改选中职吼。知影担任中心嘛是真无用啦吼，总是咱若是有上帝互咱即款的机会来参与伫服侍的顶面吼，我相信嘛是一个学习的机会哦。好亲像我互选调副书记，嘛是一款学习的机会哦。咱尽量莫固执啦，咱尽量莫固执吼。咱做伙参与伫教会的事工吼，检测也是一款无共款的学习。我自3年前一直互人选调中委吼，我嘛是拢无提示，我感觉迄是一个机会，也是一个学习吼。除了今年我互选调副书记吼，你嘛我按算无去按算着的代志吼，求上帝加添开力互我吼，去请兄弟姊妹替我祈祷吼，替我祈祷吼，因为真正会加出个会议的，会加做会议吼。求上帝来保守，互我伫咧服务中会时阵，嘛会当有开力，伫咱家己教会内底吼。其实咱教会事工是我应该第一优先啦，是我第一优先吼。求上帝来帮咱吼。过来拄则有讲起迄个淡江学员团体，咱若是有意愿要来甲因斗主中斗阵的，则麻烦来甲院长来报名。因真辛苦吼，因即个时间拢排甲足杂的，所以咱若有人替因准备即个中昼顿甲暗顿的时阵吼，因就愿意去操办即个代志，会当做偌济事工吼，则请咱兄弟会当踊跃来参与吼，咱时间会拄好，咱就一顿两顿拢无要紧吼，咱则来甲院长来报名。关于即个独居老人甲弱势家庭的共餐吼，无需要将迄个时间表搭伫后壁面，就是对2月2日开始吼，只要是较乌的字，表示讲咱会送餐，咱会送餐吼。目前咱需要有同工会参与啦，因为目前敢若3个报名，讲要来送餐吼，虽然里长办公室了以外有志工会来协助。总是因为咱教会有即款的事工，会期待讲咱教会兄弟踊跃参与伫中间吼，这嘛是一款传福音的机会，咱将教会介绍出去，互即个社区知影讲，咱教会有伫咧做即款的事工，这也是传福音的机会哦。这请恁兄弟踊跃来甲牧师报名啦吼。好，咱即时阵首先来帮我即个奖学金吼，咱请以恩是会，安尼吼，安是阿妈要到呢，还是后一摆，阿妈你阿我开啊，好，咱请在场子恒甲子超，吼，来阿爸来。谢谢。讲对。
什么啦？好，别做自己。所以谢谢。较早是中岛长要找因吼，另外两个即个是怀甲那个恩义吼，另外再找时间来互伊。好，有一件代志爱报告，就是讲就放吼，这咱说定，伊过来即礼拜到拜六吼，拜二到拜五吼，伫基督书院有办一个青年的营会，这个青年营会是不止考的一个活动吼，因有甲咱这个大会的当天有甲咱邀请吼，就是咱来看暗时的时间，啥？因暗时的时间就是有一寡专题演讲，吼，伫7点半到9点半是讲9点左右的时间吼，有邀请一寡牧师来做分享，这时间上若是大家听这个时间拄好的时阵吼，咱检才会通来去参与，来去参与吼。伊头一个主题叫做第一次领袖吼，是一个外国的牧师约翰麦斯威尔牧师吼，要来分享。第二是这个领袖的心，是刘立群传道在分享。领袖的眼光，以及这个陈维恩牧师吼。过来是最后是领袖的呼召，孙木祥牧师吼。这是因为因爱实名登录了所以恁若是咱的兄弟若是有兴趣，有想要去听倒一讲吼，来甲牧师讲，我才甲迄个大会大会同工来甲因报告讲，咱有啥物人会去吼。这是难得的机会，就是要隔壁尔吼。咱去听演讲，毋免去到足远的所在，免去到市区吼，就是咱隔壁的吼。所以咱较早者若是有兴趣即个主题吼，要参加倒一工呢，才来甲牧师报名，我报互迄个大会同工会通知影吼。这是互咱知影的一个资讯。接下来咱要为着家庭来代祷吼，咱今要为着林辉宏长老，林辉长老转介吼。因为不晓得你们家是名字是怎样我来婉君啦吼，婉君甲伊诶先生吼，这个顺凯吼，其他我就无清楚，我毋知影名吼。所以为着这个家庭来祈祷吼，若知影名，咱就是替这个会通报因的名安尼出来祈祷吼，咱求上帝来保守看顾吼，特别咱侪兄弟拢有。林长老的迄个麻油吼，甲即个香油吼，所以咱即时阵特别为着林辉宏长老全家来祈祷吼。主啊，感谢你，互阮遗体有3体在倒的时间，阮这时阵为着林辉宏长老因全家来祈祷，感谢你，互伊有机会甲参与伫阮教会参与敬拜上帝，甲阮为着林长老伊的事业来祈祷，求上帝你保守因的事业会通成做正人祝福，祝福正人的一个管道，然后所有。甲林长老伊事业职业或者的人，拢会通看见这信仰的见证。为着长老刘甲因两个后生新妇孙
伊及查某囝婉君、囝婿顺凯来祈祷，阮特别为着婉君伫天母的所在来做即个灵者的事业，求上帝你伸出以带看顾，互即个店面互囝仔去到即个所在食饭的人，也拢会通得到上帝你的祝福。阮搁再一摆将即个家庭摆列伫你面前，为你引带看顾，以个感谢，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所以咱接下就是咱工作的时间吼。咱第先为着受益者的家属来祈祷吼，求上帝安慰怜悯，互因会通伫即个拜六做即个主持礼拜，会通互心受着安慰吼。过来咱嘛是为着咱今年吼即个课会来祈祷吼，有要改选中职，求上帝特别施恩看顾，互咱伫即个课会中间，开会一切拢顺利，咱中职会通选举拢顺利吼。过来咱也为着即个淡江大学宣传器，伫后礼拜吼有即个đoàn宣队伫咱的教会要叫咱教会来祈祷吼，因也不止辛苦吼，伫咧真寒冷的寒天吼，要困伫地板吼。点菜求上帝保守因，互因拢会通健康，拢保守着即个气候来照料吼，互因即个福音的时间会通做了真顺利，特别咱也搁再一摆为着咱的疫情来祈祷吼，求上帝特别来怜悯，互咱特别是咱咧医疗团体吼，咱医疗团体目前敢若3位嘛吼，一个医生，2个护理师，张罗报一个护理师吼，毋知倒一间病院，所以咱即个医疗团体若无法度臃肿起来吼，检测对咱会有真大的影响吼。咱特别为着即个疫情吼，会通得到真好的控制，咱来祈祷，咱同心起立来为着这个祈祷。即时阵，特别为着受益者即个家族来祈祷，伊因为生病，上帝你刷了伊第二种的生活苦重担，伊将伊的灵魂转去到你的身边，咱求上帝你的心来安慰所有遮的亲人，互因互主的怜悯来安慰，也帮助因。伫即个拜六，要做追思礼拜，后尾都会通得到你的眷顾，也通过即个礼拜，会通安慰着所有受益者因的亲人。我也为着今年度阮教会课会要来改选中职祈祷，主毋是阮拣选你，
是你竞选我，因为阮互你竞选有这积分，有这个福分来正水到会中集。做阮知影这是你的号召，就当阮有愿意的心的时阵，你就要基于规律，互阮伫这积分顶面，更较会通应用上帝，更较会通立力伫教会，求上帝你来感动阮遮这个选举的资格的中心，互因也甘心乐意，愿意受欺骗来受竞选，帮助阮伫这个选举的过程，头尾拢有伊的祝福带领。阮也特别为着刚刚台湾行团体伫后礼拜有一礼拜的时间，来到伫阮的教会，去来鼓励这选队，求上帝你保守因，互因出入都会通平安，也互因伫生活起居各方面，求上帝你的照顾。特别阮兄弟有这机会参与伫因主持的这个代志里面，求你也互阮团队咱有真好的连结，也来当将上帝你的肢体结连起来，求上帝你特别保守因的时间，也为着全球的疫情，以及台湾阮这两礼拜中间有这个医疗团队也受到检讨的这个问题，求上帝你来怜悯，主帮助阮，互阮会通更较谨慎阮家己的健康，也通注意阮整个这个防疫的措施互阮伫生活的中间，因为做好这个防疫新生活的工作，阮就会通避免受到感染。求上帝你继续来帮助引导阮伫这个程中间，更较会通体贴这医疗的人员因的辛苦，同时也通替这医疗人员来祈祷，互因更较有气力来为着正百姓正国民来服务。我咱来献上祈祷感谢，恳求拢是用特殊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谢谢。咱来念，这回是我399首，第二双请主来祝福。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相通的感动，甲恁众人常常参到伫地，对你是直到主过来。阿门。
较侪会做避讳。我下午对，他跟我一样，衣服都有不一样。有的衣服是到底是谁呀？
过分，再借当兵1000多块1年嘛，然后都没有在用啊，我非常是啊，有，这都明白色，哪是我？现在在干嘛？我觉得特别给第一线。好多啊，因为我觉得很多。这个在练习是练习。出去才会冷，在里面不会。你手丢了嘞！瘦的啦。刚刚为什么会跟我说话？他约会，你不关心我，因为我讲完了啦。那你讲完？对啊，你没有讲分地。我下午等一下，好，那我要去写。你是不是有英语要改？那就好，拜拜。